那我们今天邀请的这位讲者呢，他是一位勇敢于探索生活中不同面向的正能量创作者。我们想要邀请他来跟大家分享一下他在海外的所见所闻以及旅行经验，并且去分享自己是如何突破挑战、跨出舒适圈的。那接下来我们就欢迎我们今天的讲师恩琪。欢迎恩琪。Hello， 大家，不知道大家吃饭了吗？如果还没有吃饭的话，也可以边听这个讲座，然后边进食，没有关系。那我就正式开始喽。我今天要分享的主题是勇敢的人先享受世界，然后我是今天的讲师恩琪。开始之前，我想要先跟大家聊聊看勇敢是什么。有没有人可以就是跟我分享一下，你觉得勇敢是什么？大家可以用举手的方式，然后我会点你回答，你可以不用开镜头也没关系。好，请许同学回答。是做自己没有做过的事，然后不熟悉的踏出第一步。可以，很棒很棒。我觉得它也是算是勇敢的一部分。那我来讲讲我对勇敢的定义好了。我觉得勇敢是拥有克服困难的勇气，还有他愿意倾听真相，还有面对失败坚持信念，勇于冒险，以及承担责任，帮助他人。当然最重要的也是需要行动力。那讲完勇敢之后呢，我想要来聊聊我是谁。相信大部分人有可能还是不知道我是谁，所以我来介绍我自己。其实我跟大部分的同学一样，目前还是一个大学生，因为我很喜欢拍摄跟剪辑，我在经营 YouTube 频道还有 IG， 所以是一个影音创作者跟图文创作者。然后我的星座是射手座，是一个勇于冒险然后热爱自由的星座。现在人都很喜欢用 MBTI 去认识一个人。当别人问我说 MBTI 是什么的时候，我就跟他说我是 CUTE 可爱者。我是 ESFP， 应该不会很难猜出我是这个 MBTI 吧，因为我就是非常热爱站在聚光灯下，然后展现我自己。今天就会由我来跟大家分享海外游学的经验。先来讲我刚刚说的 YouTube 以及 IG。我的 YouTube 频道是恩琪N7，也就是我的本名。那 Instagram 的账号名称就是 ENQI.ER。可以看到最左边的影片是我刚到菲律宾游学的第1周跟第2周拍摄的 vlog， 它里面就是收录了我从台湾到菲律宾一个人游学的过程，然后我做了哪些事情，然后在学校做了什么，还有宿舍开箱或是我在课堂上的互动，还有就学习的状态。所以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在等下讲座之后，或是你现在想要去看，你也是可以就是同时看这样。那中间呢，就是我们1到5是上课时间嘛，那假日就是可以让我们自己安排旅游的时间，所以可以看到中间上面这2个是我去菲律宾旅游的 vlog。那中间下面这个呢，就是我去逛菲律宾超市的分享。然后我的 IG 是在右边这边。值得一提的就是菲律宾游学生活那个精选动态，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看，这样可能可以让你们有更多的代入感。那就直接进入正题喽。我想要先跟大家分享我的游学动机。为什么要去游学呢？最笼统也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去语言学习嘛。因为我相信就是身处于一个语言的环境里面，可以让我们更迅速有效的学习英文。我觉得异国文化体验跟学习语言应该是并驾齐驱的重要。我们可以在就是到别的国家适应一阵子的时候，就感受到对方跟我们有什么不一样的文化还有他们的生活方式、饮食习惯是什么，我觉得还蛮有趣的。那自我成长其实对我们来说都非常的重要，人就是一直在不断的成长嘛，独立自主，对未来或是对就任何挑战都非常的重要。如果你学会独立自主，那之后的每个挑战好像都没有这么的困难了。那就来分享游学生活、游学介绍。为什么会选择菲律宾呢？第一个呢，最务实的原因就是因为菲律宾物价较低，它离台湾也非常的近，所以它的机票比较便宜，然后 CP 值真的很高。就是你如果去欧美国家游学1个月，你可能可以在菲律宾待个2到5个月左右，就真的是价差蛮大的。还有就是菲律宾是东南亚少数以英文为官方语言的国家，它可以就是有一个既便宜然后又可以有效提升英文的环境提供给学生。那还有就是我刚刚有提到的体验异国的文化嘛，其实我对它的自然景观还蛮
有兴趣的。它有很多很漂亮的沙滩啊，还有很多就是清澈的海，就是都有很多水上活动可以参加，像是我去那边有跳岛啊，还有潜水等等。所以种种原因之下，我就选择到菲律宾游学。报名游学之前，其实我犹豫了很久，我一直在想说，我到底要选哪一间学校，然后就先从菲律宾的城市开始选择。那我那时候看了网络上的评价之后，我马上就选择，好，我就是要去宿务市。为什么要去宿务市？因为它那边有多元的休闲活动，还有它的地理位置其实还蛮不错的，就是那边有很多可以给观光客去的地方，可以去玩乐的地方，然后它也是一个很棒的度假胜地，因为它四周都是海，所以如果你要去海边，想要吃海鲜，或是你想要去哪里玩，去潜水、去跳岛等等都非常的方便。然后它的海洋生物也是非常的丰富。然后这一个岛就是宿务本岛，然后这个小岛呢就是薄荷岛，中间这个小碎片就是马克坦岛，也可以称麦克坦岛。那选择完城市之后呢，我就一样上网查了很多文，看了不同各种学校嘛，像是大家有听过 EV 吧，或是 CIA 语言学校，这两所都算是还蛮有名的学校。然后那时候我就是看了 Dcard 啊、PPT 啊、PTT， 还有一些就是网络上的部落客分享，后来就决定说我要选择 CIA 这所学校。对，那为什么会选择这一间呢？因为我觉得它的就是地理位置蛮好的，它是在我们刚刚上页说的马克坦岛这边，它就是在宿务本岛旁边而已，所以它离宿务的机场其实还蛮近的。然后我就看了它学校的外观，真的很像度假胜地，就是外面有一个很漂亮的游泳池，然后它的住宿环境也不错，这里其实就是宿舍。就是一个很漂亮的一个度假胜地，我有看到它的食物照片也都是非常好吃，它是那种自助餐。我就跟我的代办说，我就是要这一间。那大家也可以爬文，就上网自己去看看，说自己想要的是什么，想要的点是什么。就是假如你今天是跟我一样，是想要有漂亮的学校，然后有一个优美的环境，让你更有动力学习，或者是说你就是很重视食物，它的食物就是要自助餐，然后或者是它就是要煮得很好吃，你就是可以针对你自己不同的喜好去选择这个学校。学校风格有斯巴达，然后半斯巴达，还有自由学风。斯巴达就是一个最严格的一个校风，它的平日1到4放学都是不能外出的哦。然后每天也会有强制性的自习的时间，然后一天大概会有8到9堂课，门禁也非常的严格。那我选的就是半斯巴达嘛，他下课后是可以自己安排，就是自己的行程，要在校内或是出校外都是可以的，对。然后他每天都会晨考，一天会有大概6到8堂课左右，但是每天一样是有门禁时间，像是 CIA 语言学校是日到4的门禁时间是11点，然后5、6是12点，对，它就是蛮严格的哦。如果你没有在门禁时间进学校的话，它是会有扣点的制度的，所以可能1、2次你就会被退学。那自由学风呢，就是它只有能力分班的考试。门禁时间很弹性，然后每天大概只有4到6堂课而已。帮大家总结一下好了。如果单纯是想要来学英文的话，我觉得可以选择斯巴达。就是如果你对玩乐还好，你就真的是想要在短期之间进步最神速的一个风格的话，你就是选择斯巴达风格。对，然后如果跟我一样是想要边体验文化边学习的话，可以选择半斯巴达，因为可以在校内要有考试，要督促自己读书，然后假日啊或是课后也可以去外面超市走走啊，或是在学校玩之类的，可以交朋友。那自由学风的话，我觉得需要一个很自制力的心，而且就它一天只有4到6堂课，所以你其他时间你要自己安排好，说今天要去哪里玩。如果你没有安排好，可能每天都会过得很无聊。再来就是学习的环境，先说学校的设施，以 CIA 为例，我们学校有图书馆、排球场、KTV、桌球场、游泳池、福利社、宿舍、咖啡吧、餐厅等等。但学校的设施其实还是会因地区还有因学校而异，不一定是每一所都有 KTV， 或者是不一定每一所都有游泳池。选学校的时候也是有针对游泳池去做挑选，因为我觉得就是去菲律宾，除了假日玩水之外，平日也可以在学校的游泳池游泳。虽然我去菲律宾好像只有游个2、3次而已，对，其他都在做其他的活动。我到菲律宾之后，有非常多人来询问我说，那边老师教的如何啊？会不会其实他们都就是不太会教或是什么？但其实我这样读下来，我觉得
没有一个老师是让我觉得这个老师的能力不够好，甚至是有些老师会让我觉得哇，他真的好会教，就是可以让我进步很快的那种感觉。所以我觉得师资水平的部分虽然还是因学校而异，但是以我的经验来说，不用太担心这个问题。像是我学校是成立大概有10年了，老师的教学经验也都还蛮丰富的，所以就是不会去担心这个问题。然后每一所学校基本上应该都会有一个就是可以换老师的一个制度，所以如果你今天跟这个老师不合，或是你觉得哦他这个教的很烂，那你就是可以就是跟学校说你要申请换老师，而且换老师好像是可以一直换的，就是换到你满意为止。所以我觉得这个对学生来说是一个很有保障的一个制度。再来就是课程的安排。课程有分成一般英文啊、商用英文、雅思跟多益等等，就是有分一般英文跟证照那种考试的英文。我自己是选择多益的英文，以现阶段的目标来说，是希望可以冲我的多益成绩，因为我一直来英文其实都还蛮差的。然后像是我们现在什么上研究所啊，或是可能想要去实习啊，我也是需要教我的多益的成绩，所以我就是很想要把我的多益把它变好。多益的英文可能会偏难，然后课程也会比较多，内容也会比较多。一般英文我看我同学就是都在玩游戏啊，就是那种锤子玩游戏那一种，但是像我们多益英文基本上就不会有太多的游戏，好像基本上是没有游戏的。那现在就来分享我的游学生活。这是我们学校的宿舍环境，选学校的时候也是可以看一下他们的宿舍环境，网络上基本上应该都是查得到图片的。我们学校是有分单人房、双人房、3人房以及4人房，价位的话可想而知，单人房一定是最高的。如果你很不喜欢有室友来吵你的话，我觉得是可以就是选择单人房的。对，那我自己是很想要，也不是很想要，因为我自己在高雄的时候是一个人住嘛，但是我就觉得去1个月而已，可以有就是有室友，然后如果有不同国家的室友也很棒，就是可以用英文来沟通啊，或者交朋友等等，就比较不会这么无聊。然后那时候其实在出发前，代办有问我说，我想要就是室友都是台湾人吗？我直接说不想，我不想要全部都台湾人，因为我就是想要练习讲英文啊，去那边的目的就是想要学英文。我的室友一个来自越南，一个来自日本，然后另一个跟我一样是台湾人。我觉得这个组合其实是还蛮棒的。虽然我原本想说是要练英文才就是跟外国人一起住，但后来发现越南人也会讲中文，不知道为什么。他好像有去就是大陆学过1年的语言学校。那宿舍环境其实是还蛮干净的，可以看到就是地板跟就是床那些都新新的这样子。每个礼拜会有2天会有打扫阿姨来帮忙打扫房间啊，帮忙收垃圾之类的。大家会不会在意那个干湿分离？我们房间的卫浴设备跟厕所是分开的，是完全分开，是有墙壁，那个门都完全不一样的那种，就是有分开2间，所以我觉得这样还蛮方便，就是不会说室友在洗澡的时候你不能去尿尿。然后还有一个规定就是，任何人都不可以去其他人的房间，就是同性也不行啊，就是不能去别人房间串门子，因为他们很担心说会有那种偷窃的问题，所以他们很重视，如果去其他人房间会被记点，蛮严格的。再来就是我非常重视的环节，就是学生的餐厅。我当初就是看到这张照片，就是这张照片，对。然后那时候我就在选学校的时候，就有看一下他们的餐厅到底在吃什么。有些学校是那种定时，就是它每一餐都是帮你煮一个 set， 就是一个冻饭啊，或是什么拌饭啊，就是只有那一碗而已。但是我看这所学校，它就是可以加你自己喜欢吃的东西。虽然它每一餐还是有一些类似的，就是有点一样的东西，像是西瓜，每一餐都有西瓜，连早餐都有，就是早中晚，然后1到日全部都有西瓜。然后每天早餐也都有这个花生吐司，我每天都是吃花生吐司长大的。然后还有什么嘞？还有香蕉，他们的香蕉都蛮小根的，他们好像有分很多种不同种类的香蕉，有这么大的，这种大根的是需要拿来煮菜的。对，那我觉得饮食的部分，我自己是还蛮喜欢的，我一餐大概可以吃装个2-3次左右。对，但是还是有些同学没有很适应学校的餐厅，或者是没有很适应当地的食物，因为当地的食物普遍偏咸，而且他们蔬菜很少。学校餐厅已经是很好吃了，因为外面真的是没有这么好吃。就是他们的肉都不是那种整块的肉，都是那种肉末，所以你其实也不知道你今天到底吃的是什么肉，就是根本就不知道是猪啊、是牛啊、是鸡啊、是鸭还是什么东西。对，其实还蛮恐怖的。然后至于卫生问题，好了，我自己
的胃还蛮铁的，就是不太会拉肚子。基本上我朋友第1周的时候都至少拉过1次肚子，但是我自己是完全没有这个问题的。然后这就是我的每日课表。左边这边是早上的课表，右边的是下午的课表。因为我刚刚说我报的是多益班嘛，所以你可以看到，就是我的课程名称其实都是有围绕在多益就是周围的，像是我们有就听说读写基本上都有。多益比较麻烦，就是它每周5都会有一个模拟考，所以我就觉得我好像每天都在考试啊，然后每天都在模考的感觉，就感觉写了很多个模考考卷，但当然也是在练习就是英文嘛。然后可以看到7点的部分就是每日的晨考，晨考就是他每天都会规定你说你今天要背几到几的单字，然后单字其实都还蛮有深度的，不是那种 apple 啊 pen 啊那种，就是那种你可能在多益题库里面题目里面会看到的那种比较艰深比较常用的单字。下午4点15到下午6点的课程呢是在上就是检讨多益的模拟考卷，然后我觉得那个老师教的蛮好的，真的有记起来的那种感觉，而且他会一直点人回答，然后有时候就是有点打瞌睡都会被点到。他们的下课只有5分钟，就是你看这个课与课之间就只有5分钟，就是大概去上个厕所回来就已经上课了，钟就响了。然后如果我今天没有去上厕所的话，我就会在教室前面跟朋友聊个天。那因为就台湾人还蛮多的，因为那时候是8月正值台湾的暑假，所以我很多朋友都还是台湾人，所以我刚好遇到台湾人的话，我就跟他讲中文。然后学校又有 EOP 的政策 ，EOP 政策是什么呢？就是不能说母语，就是你只能说英文，不能讲其他的语言。对，如果被那个 EOP 的那个小黄人看到听到你在讲其他语言讲中文的话，你就会被罚钱。我大概被罚了4次，我的钱都被他吃掉了。那讲完课程内容之后呢，我们就来聊聊放学后可以做什么。先说校内的活动好了，这就是刚刚我们看到的游泳池。然后应该也可以在我的 IG 的限时动态那个精选动态可以看到我参与了很多，像是他们那个学校里面会有尊巴课啊，大概每个礼拜2跟4就会有一个免费的尊巴课。然后我很喜欢那种尊巴的氛围，就大家都很沉浸在自己的世界，然后真的很敢跳这样子，然后真的很开心。然后还会跟朋友去打篮球啊，还有学校也有健身房，如果需要健身的人也可以，就是不用担心，那边也会有健身房。然后比较特别是我们学校有 KTV， 就是蛮小间的，而且它有限时，就是可能一组只能用30分钟，但是还是很棒啊，就是它还有中文歌哦。校内的最后一个就是还可以打排球，然后那校外呢可以去逛超市，学校附近有很多间不同的超市，有韩国超市啊，有那种菲律宾当地的超市，就是有非常多种选择可以去逛逛。然后我常常去买那一个香蕉干，很好吃。我在那个精选动态里面应该也有发过。然后学校对面就有一间按摩店，而且菲律宾按摩非常的便宜，大概是台湾的半价。但是我那时候去菲律宾好像只按过1次，有点可惜，应该要多按一点。然后也可以做指甲，那边也会有就是做指甲店。最近几年在日韩，其实菲律宾的游学都蛮盛行的，所以那边韩国人蛮多的，也会有一些韩国人会在那边开店，然后你就可以吃到很好吃的韩式料理，而且很便宜，一个人平均下来大概200多块，然后可以吃很饱。那特别想要提的就是这个，不知道大家看到这个图片会有点恶心，我帮你们遮一下，这样。那鸭仔蛋就是菲律宾当地很有名的一个小吃，它通常就是在街上它的摊贩会贩卖，然后传统市场可能也会贩卖。它主要的成分就是鸭蛋，但是它是未成熟的鸭蛋，就是里面可以看到有一个鸭子的雏形出来。对，然后我同学都不敢尝试，但是我觉得就是到当地我应该要入境随俗，就是要试试看当地的在地美食，所以我就买了1颗来吃看。然后鸭仔蛋好像还有分周期，我买的是好像是20天的，可以在我第一个菲律宾游学的 vlog 看到我吃把它开起来试试的过程。那我该怎么说呢？先说我把它打开来的时候，就打开来的时候因为会吓到，因为我不知道它里面是黑色的，打开来就是看它就这个是头吧，就小鸭子的头，所以我就是觉得有点恐怖，就有点不太敢吃了。但是后来我就是觉得我都买了，一定要试试看，然后把它打开之后闭眼睛吃下去，其实味道吃起来就跟我们平常的水煮蛋其实是蛮像的，只是可能又更滑顺或是更扎实了一点，然后也没有其他比较恶心的味道，
那时候刚去，需要适应一下环境，可能有些人肚子痛，有些人生病了，或是就是什么，就是疑难杂症已经出来了，跟朋友还没有非常的熟。如果真的要去玩得很嗨的话，好像也不太适合，就蛮适合安排一个比较静态的行程。所以我觉得，虽然它不是非常的好玩，但是也是可以去看一下当地的就是历史古迹啊，或是他们当地的景点，然后拍拍照之类的，留个纪念。那它的地点呢，在这边看到一个笑点，它在苏雾市这边。然后我们学校在这个红红的点，麦克坦岛这边，所以其实还蛮近的。好，那再来就是去百货公司，然后我们去的是 SMC site，就是那边蛮有名的一个百货公司，有吃的有玩的。它的地点也是在苏雾市那边。那薄荷岛的话，是我觉得最好玩的一个行程，沙滩车啊，还有高空滑索都是我在台湾还没有玩过的一个设施。然后，所以我觉得印象很深刻。虽然它没有玩水的行程，但我觉得薄荷岛还是非常值得去。然后它的地点在这边。再来就是大家去宿务都会去的一个景点，就是墨宝跟奥斯陆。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大金鲨，大家都会去奥斯陆赏金，就是浮潜下去，然后看看大金鲨，很可爱。虽然它很大只，但是很可爱。然后也可以在墨宝看到沙丁鱼跟海龟。它的地点在苏雾本岛的最下面这边，还有资生堂岛，但这个岛我的印象没有很好，因为有一点无聊，然后就是从苏雾过去的那个路上，船非常的晃，整天都非常想吐，所以就没有留下很好的印象。它在这边资生堂岛这边，游学最后一周，他会给我们一个就是 free time， 可以请1天的假。然后我去的就是1万朵玫瑰，但是我在台湾的时候就很想要安排的一个行程。它白天是长这样，然后晚上看起来也很漂亮。当天刚好是月圆，就很浪漫。那位置也是在麦克坦岛这边。现在就来讲一下我遇到什么困难、什么挑战好了。第一个呢，就是不能靠队友，因为其实我是那种会落东落西，然后就是大家说的那种累累的人。但是就是这一次我就是只有1个人过去菲律宾，所以在出发前需要办理的签证啊、菲律宾信卡等等手续，就是还有什么保险都是我要自己去记得要去办的，或者说就是像游学前会有讲座，我就是都要自己手记，没有人可以讨论，所以就是不能靠队友。再来就是主动社交，我刚刚在问答框的时候，其实有看到有人问这个问题，他说我有说过我是被动社交的人，虽然我是E人，但对于社交这件事情，我觉得还是处于那种随缘就好。但是去了菲律宾之后，我的社交开关好像就是被冥冥之中的打开来，像是如果要去打排球，我也不会揪我的好朋友陪我一起去，我就会直接去球场，然后报队，就是一个人自己跟阿拉伯人啊、日本人打球。对，所以社交那个开关会自动被开启，我自己也没有发现。再来就是连续高烧，如果看到我的现实动态，应该可以看到我好多天都是这种39、40度的那种高烧，而且是连续大概有3、4天左右。吃了台湾带过去的成药还是完全没有用，我甚至吃了菲律宾啊还有日本的药都没有用，就是室友给我的药，然后都没有用，就是不知道为什么菲律宾的病毒好强。刚刚说我在资生堂岛的印象不是非常的好，因为除了头晕之外呢，我有被水母蛰伤。那时候就是我朋友就突然大叫了一下，他说他脚很痛，我就过去看他，然后结果我的脚也一起被蛰伤。然后他就是表面会腐蚀腐烂，然后大概3周都非常的痛，然后也不知道擦什么药。还有中间这一件就是一个还蛮奇葩的故事，就有一天我跟我朋友要去按摩，但是学校对面的那个按摩店已经关了，我们就想说不行，我们在回去之前一定要再去按到一次。然后我们就想说走路10分钟还有一家，然后我跟一个女生就自己走在路上，对，然后就是走在路上的时候，我朋友就一直跟我讲说，后面有一个男生一直跟着我们呢。然后我就觉得他是很害怕，就是我很害怕我同学害怕，所以我就说没关系没关系，然后就让他走前面。然后结果后面那个男生就突然冲上来，然后他手上也不知道什么液体，然后就抹在我的手臂上，超恶心，超级恐怖的。那次之后我就再也没有就是没有团体这样一起出去，就是不能自己一个人或者只有单独2个人这样出去，太危险了。还有就是刚刚说的在资生堂岛上晕船，那就来分享一下我的心得。大家来听这个讲座，应该最好奇的就是英文到底有没有进步。其实我觉得英文进步的还蛮神速的，像是我不是说每个礼拜会考1次模考嘛，我的1次模考跟1次模考中间大概都会进步个50分，所以我每一个礼拜都会进步50分。那4周之后我就进步了200分，就是真的是模考成绩就直接提升了200分。因为每天都在听英文啊，每天都在跟外国人对话，所以口说跟听力是最显著的进步的。然后我也认识了非常多很棒的人，我就会去语言学校，就是他们对自己的未来规划还蛮明确的，或是说他知道要就是
就是让自己变得更强这样。所以我觉得他们都还蛮有自己的想法的，我蛮敬佩的。还有很多观众跟我讲说，我好像变得更有自信了。其实我自己一开始没有注意到这一点，但回国之后，我有发现这一趟旅程好像真的让我提升了蛮多，然后真的好像谈吐也变得更有自信了。还有假日去了很多地方玩，就是刚刚给大家看那些景点。最重要的就是去菲律宾这一个月，就是完全让我忘记烦恼了。它是一个可以让人忘却烦恼的世外桃源。像是那时候，就是我可能经历了分手，但是分手在台湾的时候，真的是好难过，好难过，每天都不知道怎么办。但是后来去了菲律宾之后，好像就重新开启了一个世界，就是每天都跟朋友相处得很开心。还有就是刚刚提到的社交能力的提升，然后也发现凡事都可以靠自己，像是我原本以为我出国一定要靠同学，一定要靠男朋友，或者一定要靠朋友啊，就是帮我就是知道说不要迷路之类的。可是我发现就是在机场我也很顺利的就直接抵达到那个登机门，然后在这段旅程之中，其实大部分也都是很顺利的。所以这也让我知道说，我未来如果要出国或是做一些挑战，那我应该要更有勇气，因为我自己也可以。然后也有发现自己蛮要怎么说呢？好尴尬，就是我觉得自己是在一个充满爱的环境下生活的，因为在那边我认识了很多人啊，就不只是什么爱情的喜欢或者友情的喜欢，也是男生女生都还蛮喜欢我的，所以我觉得自己很幸福。那值不值得去呢？只能说非常值得，因为它比我想象中的还要好太多了，就是它比我预期的期望还要高。那最后呢，我想要再回归说勇敢是什么。去完菲律宾之后，我对勇敢下了一个新的注解，就是勇于尝试。其实我觉得我不一定是比在座各位更勇敢的人，我可能就只是敢尝试，然后不害怕失败而已。所以希望在听完演讲的各位也可以勇于尝试，然后越挫越勇，不要害怕失败。那我们现在就来到 Q&A 环节了，抱歉大家久等了。我现在来看一下问题，好像有点多哎，让我挑几个问题回答好吗？我觉得很值得被回答，没有回答到的话，我之后在我的限时动态一样会回答大家。好，现在马上开始。也很想要去其他国家体验生活，好奇这一次菲律宾是花自己的钱去吗？如果没有那么多资金，又要如何去体验一些不一样的生活呢？我这一次菲律宾全额是自己自付的，对。所以我才选择菲律宾这个国家，因为其实我自己对欧美国家也很想要去看看。可是我觉得就是第一次游学经验，也可以在就是近一点的国家，如果你真的有发生什么事情，好像回台湾也很方便。然后它的价钱以学生来说也不会负担不起。对，我从大学之后，除了学校的课程之外，其他我想要做什么事情都是我自己要负担的。就是我觉得就是成年人的责任，我也不好意思去跟我妈说，我今天想要买什么东西，我今天想要去哪里，你可不可以就赞助我一点？就是我好像不是敢这样的人。但其实我想问，如果遇到自己很想做的事情，但又很害怕面对别人的眼光，会怕自己做的不好，不敢尝试，如果是你会选择去尝试吗？绝对会啊，一定要尝试。为什么不尝试？你不尝试就等于没有如果你害怕别人眼光，但如果你就是愿意尝试，别人觉得你可能不会成功，但又怎样？你至少尝试，而且搞不好说不定你还是有几率会成功的，对吗？想问恩琪离开了说英文环境的英文程度会不会回到原本的程度呢？我觉得一定在环境当下一定是最巅峰的。回国之后，英文能力可能还是有下降，但是也不会完全下降到原本的程度。假如说你今天又继续就是持之以恒的每天听，就是早上就听那英文啊，或是你每天都要练题目啊，其实我觉得不下降也不是那么难的事情。出去玩大概花多少钱？这好像蛮重要的，大家应该都会想听，对不对？然后时间大约多久？上课内容和台湾有不一样的吗？刚刚讲的上课内容应该跟台湾人都不一样的，就是他就是算是一个外师，虽然是菲律宾人，但是他也是一个就不是台湾人，他不会讲中文，所以你就只能用英文跟他沟通。那出去玩总共花了多少钱呢？我自己估下来，我没有认真的去计算说每一个细项，但是我自己估算说就大概花了10万台币左右，因为学费6万，然后我订的机票好像是8000块，那这样剩下就3万块，那3万块左右我可能就是吃饭，然后还有出去玩还蛮花钱的，所以大概10万以内啦，10万以内就可以去出国1个月。再挑一题好吗？菲律宾的老师英文会有口音吗？我觉得不管每一个
国籍的老师，美语人士也好，就是就连台湾人也都会有口音啊，像日本人啊、台湾人啊，还有韩国人，其实我在语言学校的时候听他们讲话都可以听出他是哪一国人，因为大家都有不同的口音，因为就是发音的方式、说母语的方式就是不太一样，所以我觉得口音这个问题是一定是有的，他是一定会你听得出哦，他可能是菲律宾人，但我觉得听起来还是比我们台湾人讲话好听很多，就是他标准很多，然后发音咬字也都是非常清楚的，不会说就是黏在一起啊，或者说就这样讲。它就是还是发音是准确的，所以我觉得这个口音的问题会有一点点，但是不影响我们学习。对，那今天谢谢大家听我的演讲，希望大家都可以就是勇敢的朝着自己的梦想前进，然后也跟大家分享我的座右铭，就是 work hard play hard， 就是认真努力认真玩。谢谢大家，谢谢恩琪带来这么精彩的演讲，谢谢。